苹果生产要获得高效益，不仅要求产量高，更重要的是果品质量好。随着市场经济的发展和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，对果品质量的要求也越来越高。果实品质主要包括果实大小、形状、色泽、含糖量、含酸量、风味、硬度等性状，这些性状都是在果实生长发育过程中逐步形成的，与品种特性、环境条件和栽培措施都有着密切关系。要生产出高档优质苹果，必须做好以下几个方面的工作。一、栽植优良品种。苹果品种较多，不同的品种所生产的果实的品质也不同。为了增强市场竞争力，建园时首先要考虑的是选择适宜当地条件的优良品种。新红星、红富士、红乔纳金、新嘎拉等是品质优良、表现较好的几个品种。二、改善树体结构。苹果生产是群体生产，果园的大群体是由一个个单株组成的，生产上既要保持合理群体结构，又要有合理的个体结构。实践证明，优质丰产成林果园的树体结构必须符合如下要求：一、骨干枝少，枝条角度开张。矮化密植果园，树体较矮小，中心干明显，主枝上侧枝少或不留侧枝，直接着生结果之组，枝条分枝角度大，树到成年形成上稀下密、外稀内密、大枝稀小枝密的三稀三密树冠，树下透光率达到15%左右为宜。二、改善树体的枝类组成。苹果树的枝类组成随品种、树龄和立地条件而变动，一般幼树长枝比例大，普通型比短枝型长枝比例大，平原地果树又比山地果树长枝比例大。据测定，建成同样大小叶面积的叶片，用于短枝叶片的营养比用于建造长梢叶片的营养要节约一半，而且短枝叶片营养积累时间较长。在树体管理中，要及时调节枝类组成，通过刻芽等措施提高中短枝的比例，但也不能忽视长枝。长枝有养根的作用，应占有一定的比例，以10%到15%比较适宜。三、控制灌径与树高。果树生产和结果的空间范围是由树高和灌径决定的。密植果园由于株行距较小，果园很容易分行育壁，造成光照恶化，降低产品质量。为此，应及时采取控灌措施，
防止树冠交接淤壁。控制树高不超过行距，行间冠间距控制在1到1.5米范围之内。四，适宜的母枝量。枝量是结果的基础。母枝量是指一亩地一年生之中长枝、中枝、短枝的总和。总枝量不足，难以丰产；总枝量过多，造成树冠淤壁，果实着色差。冬剪后的果园适宜的母枝量为8到10万条。三，合理控制负载量。合理控制负载量可防止树势早衰，提高果实品质，增加好果率。坐果多的树一定要及时进行疏果。疏果从谢花后一周开始，在1个月之内完成。疏果过晚，不仅因坐果太多消耗树体大量养分，而且种子发育过程中产生赤霉素，这些赤霉素运到附近新梢的顶端，抑制花芽的形成。所以疏果一定要早疏，可按下列方法确定适宜留果量。一，按距离定果法，此法适应于树体完整、枝条分布均匀的树。按20到25厘米留一个果，这种方法简便易行，是疏果时常用的方法。二，按干周定果法，树干是树体地上部与地下部物质运输的通道，主干的粗度基本上可以代表树体大小及营养状况，因此可以以干周为基础确定留果量。在同一片果园中，干周粗的适当多留果，反之则适当少留果。三，按果台覆梢定果法，果台覆梢的有无、多少和生长好坏直接反映树体的营养状况，因此按覆梢有无、多少和长短留果，容易达到适宜的叶果比。其原则是：一、坐果量超负荷的树，无覆梢的不留果，有覆梢的留单果；覆梢多的小心果品种可留双果。二、坐果量不足的树，无覆梢的留单果，有覆梢的留双果。疏果时一般留中心果和长形大果为主，边果为副，疏去病虫果、畸形果和小果。四，科学施肥浇水。一，有机肥与果实品质。土壤中有机肥含量高，各种元素含量完全，有利于提高果实风味，果实着色鲜艳。据试验，施氯肥或羊粪，全红果率比施氮、磷、钾化肥的提高22.5%。二，矿质元素与果实品质。影响果实品质的主要矿质元素有氮、磷、钾、钙和硼。氮决定果实的大小，氮过量时果个虽大，但果实硬度小，着色差，含糖量低，风味淡，不耐贮藏。磷
糖的含量与果实的硬度成正相关。磷充足时，果面光洁，果锈轻。钾有利于果个增大，促进果实着色。但钾肥过多，特别是果实发育前期钾肥过多，会引起果肉棉化，降低耐藏性。因此，